Hello， 大家好，我是绝。那么咱们今天这期视频给大家继续带来一期夏哈塔的遭难日的游戏实况。那么有些观众可能要问我说，哎，夏哈塔的遭难日我不是已经通关了吗？至少试玩版都通关了。哎，这次我给大家带来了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啊。那么这次咱们给大家带来的是夏哈塔遭难日圣诞特别版。那么这个特别版特别在哪呢？我给大家直接开始游戏啊。那么由于这个版本啊，这个版本是高版本，这个旧版呢、啊，旧版这些存档啊，独裁的存档。它是会出 bug 的，会站在原地走不动，就是。好，那么直接开始。走，再来，勾引一波。走走走。哎呦我操！我还想蹲下来那个一下，但没逃过去，傻逼了，真的是。OK， 直接走，应该是在男厕所这边。啊，直接冲过去得了。反正也至少要被打一下，我这还有药包呢，真的是。现在好好打吧，来，没枪就随便打，真的是。来，来，3、4 ，OK， 4+4，咱们直接过去。现在外面还有人放烟花，1、2。3、4，哎，这个卡 bug 好了，好像。哎我操 ！OK 4，那个跑回去了，给我过来！妈的 ！OK 4，好吧，真的是。他有时候有些地方不好跑，但是 OK 死掉，那四下跟也就普普通通吧，就等我再过去。哎，没死，我操！来，你过来呀，你有本事过来！哎呦我操，还不死！终于死了，我靠！稍等一下，我先回一点体力再过去，比较尴尬的这边。来，再来啊 ！OK 4，这边的话路途应该是比较漫长的。它这个小小的飞在天上的跟这个什么一样，就有点像那种有点像那个小小，哎呦我操！等下弄错了。过来，再来一下，来，你过来呀！哎呀，我真服了，死了。这有些地方就是，算了，还是根本原因其实还是技术问题。这边好多那个跟乌贼一样的东西，我真是服了。存个档，怎么存在下面这个存档 ？OK， 这边门进不去啊。这边咱们要去右边打一下啊，去右边这边打一下东西。路士兵啊！我操！哎我操，这哥布林，妈的哥布林，得救了，真的谢谢你，我以为要永远持续下去了。如果不介意的话，欢迎到我的小屋来看。不到啊，刚进楼顶嘞。这边 OK， 可以过去了。我看到了，不到。可以存个档，先。先存个档，然后再看一下别的东西。存个档先。哎，再次向你道谢，那群该死的低等生物居然敢抓住我玩弄整整一天，要不是我。啊，抱歉。总之，谢谢你。作为谢礼，那棵圣诞树的拐杖糖就送给你吧。话说你真厉害，居然能不受魔域影响。OK。拐杖糖型的那个，哦，蹲下将那个可以使用。OK， 这边可以传送回去，好吧？看到没 ？OK， 我刚刚给大家试用一下拐杖糖的那个怎么吃啊？好吧，
那个不过不能放出来。然后这头鹿的话好像是不能杀的，看到没？戳它是没有用，但是你按 A 是可以对它进行跟它进行一些那个动物和人类之间的一些探索大自然的奥秘，就有点像央视大侦探的那个节目里面有一些动物世界嘛，动物世界的探寻人与动物的那个繁衍之旅。OK， 咱们刚刚已经跟鹿兄探索了大自然的奥秘，那么我就别的我就不给大家多放了。那么咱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大家拜。那么咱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大家拜拜喽，拜拜。